睡着了不咳了，那是好事儿。要是睡着了咳，就影响睡眠。咳嗽是有个过程，比如说我们感冒以后，可能就开始咳嗽，刚开始是干咳。干咳是初期阶段，接着用药或者进展就变成有痰了，变成有痰以后，再过几天痰咳出来以后，它就好了，就是这样一个过程。如果它的抵抗力很强，它就经过这一段时间它就好了。如果免疫力啊什么很弱，战胜不了那个病毒或者细菌，它就会继续发展，变成支气管炎或者肺炎，就引起下呼吸道的感染。那个时候不管是宣肺止咳，还是化痰止咳，还是降气止咳，都要用药了。